大家好，今天來介紹兩個可以強化 Windows 視窗操作的工具，分別是 AutoSnap 跟 PowerDimmer。這兩個工具都是可以免費使用的，对於我們在視窗的操作上可以達到比較好的操作效能。那以下我們就先來介紹一下 AutoSnap。AutoSnap 顧名思義，也就是在做任何視窗操作的時候，都必須再按下 Alt 這個按鍵。有了 Alt 這個按鍵以後，就可以讓視窗的操作比較簡便的操作的方法。以下就用實際的使用範例來介紹 AutoSnap 的所有的功能。首先來看一下移動視窗位置的操作。在 Windows 裡面要移動視窗，必須把游標停留在標題列上，然後按着左鍵不放，這樣子來拖拉它，就可以移動視窗的位置了。但是当我們在啟用了 AutoSnap 以後，就可以按下 Alt 鍵，接着在視窗的任何位置按下左鍵不放，就可以来拖拉这個視窗了。拖拉到固定位置以後放開，它就會移動到你需要的位置了。這個方便的地方就是游標不需要移動到標題列，而是在視窗的任何位置按下 Alt 鍵，再按下左鍵就可以移動它了。這是移動視窗位置的一個方法。接着我們來看一下要變更視窗大小的方法。預設的 Windows 視窗要變更大小，必須把滑鼠游標移動到視窗的邊緣位置，在左邊的話就是往左邊拉，讓下面變大的話就是在下邊界這邊往下拉，這樣子才可以變更這個視窗的大小。在 AutoSnap 裡面再按下 Alt 鍵，讓滑鼠游標放在視窗的上下左右的位置，接着再按着右鍵不放，就可以來变更它的大小了。比如说现在滑鼠游標在左半邊，然後我按下右鍵，接着往左邊移動，可以看到它的視窗的大小就變大了。現在再到右邊的地方，按着右鍵不放，再往右邊拉，然後下面要變大的話，就是 Alt 鍵按着，接着按下右鍵往下拉，這樣子就可以變更整個視窗的大小了。接着來看一下視窗最大化跟還原大小的做法。預設視窗要最大化，可以點擊右邊的這個放大的按鈕，或者是把滑鼠移動到標題列上面，快速的點擊2下，這樣子也可以放大整個視窗。在 AutoSnap 裡面，只要 Alt 鍵按着，接着在視窗的任何位置雙擊，它就可以做最大化跟還原視窗大小的操作了，不需要移動你的游標到特定的這個標題列的位置上面。這是視窗快速貼邊的方法。比如說我們現在這個視窗，希望讓它能夠靠右上角來對齊。以前的做法，你可能是要拖着它到邊界再放開。現在透過 AutoSnap， 只要按着 Alt 鍵，然後把滑鼠游標移動到相對的位置，比如說右上角，接着再雙擊右鍵，它就會自動移動到指定的位置。比如說現在要到左下角，就是把滑鼠游標移動到左下角的位置，然後按着 Alt 鍵，再對滑鼠右鍵雙擊，它就會移動到特定的位置了。那移動到上方，就是按着 Alt 鍵在上方的位置雙擊右鍵，它就會移動到上方了。在下面的位置雙擊右鍵，就會移動到下方了。那這個是快速貼邊的做法。另外，視窗的透明度也可以透過 AutoSnap 直接用 Alt 鍵跟滑鼠的滾輪就可以直接來變更視窗的透明度了。我現在把這個視窗給拉出來，接着按着 Alt 鍵，再使用滾輪，各位就可以看到它的透明度就馬上有變動了。這個就是直接使用 AutoSnap 的 Alt 鍵跟滾輪來直接變更視窗的透明度。Alt 的很多功能還可以透過它的功能選單來操作。要彈出這一個選單的方法，就是用 Alt 加上滑鼠滾輪的按鍵。我們只要按着 Alt 鍵，接着再按下滑鼠滾輪，就會出現 AutoSnap 的功能視窗。在這一邊還有很多的功能，比如說可以把這個視窗置頂等等，這些功能就可以透過這個功能選單來做操作了。AutoSnap 也提供了很多的設定的功能，可以根據自己的需要來特別做設定。比如說我在這邊做了一個範例，就是我們希望設定一個熱鍵，讓這個熱鍵呢能夠讓視窗置頂。操作的方法就是進入設定畫面，然後接着點擊這個鍵盤，我們要設定熱鍵，因此就點擊鍵盤這個分頁，接着選擇我們要做的動作，比如說我這個動作是叫做總在最上層，然後接着再來選擇要使用的熱鍵，像我們這邊是用 Alt Shift 跟 T， 透過這樣子的設定，到時候
候，只要按下 Alt+Shift+T 就可以讓某個視窗置頂了。在系統夾裡面找到 OSNAP 的圖示，在它上面點擊右鍵，再選擇設定，來看一下這個設定，然後點擊這個鍵盤。那在這邊這個 Action 有很多的選項，就可以選擇我們要操作的功能。比如說我要這個總在最上層，因為你現在不知道這個 T 它這個 V key 是什麼，因此你就可以點擊這個 Pick Keys， 然後接着再點下這個 T， 它會自動把這個54給填進來，然後接着再勾選你要用的複合鍵，比如說我是 Alt 跟 Shift， 這樣子都選擇好以後就點擊確定。我們來測試一下這個置頂功能是不是有生效。開啟了一個視窗以後，接着再點擊剛剛設定好的 Hotkey Alt+Shift 跟 T。各位可以看到右上角它就會出現了一個 T 的標示，表示它已經進入了置頂狀態了。可以點擊一下看一下，它確實是已經置頂了。要解除就是再按一次剛剛的這個熱鍵，也就是 Alt+Shift+T， 這樣子就可以解除置頂了。透過這個方法，它這個鍵盤裡面還有非常多的 Action 可以讓我們來選用。那這樣子我們就可以很方便的讓我們來對視窗的操作可以設定成自己需要的這一些熱鍵了。在大尺寸的螢幕的時候，因為有可能我們一個螢幕會開啟了很多個視窗，如果我們操作的這個視窗它具有比較聚焦功能的時候，透過 Power Dimmer 就可以達到比較好的功能。它會把目前我們工作中的視窗用正常的亮度來顯示，將工作視窗以外的其他的內容全部用遮罩或者是用濾鏡讓它變暗，那這樣子就能夠讓我們聚焦在目前的工作視窗裡面了。接着我們使用 Windows 沙箱來做 Power Dimmer 的完整示範。首先把 Power Dimmer 的資料夾複製起來，各位可以從 GitHub 直接下載到它的 zip 檔，然後解開 zip 檔就可以。我們先把整個資料夾複製起來，接着再到沙箱裡面將它貼上，到 Downloads 目錄按下 Ctrl+V 將整個資料夾給貼入，然後接着就直接執行 Power Dimmer 這個資料夾裡面的 Power Dimmer.exe， 也就是這個執行檔。那現在因為這個沙箱環境裡面少了 .NET 6.0 的執行環境，因此我們就點擊這個 Yes 來直接下載。這個網頁開啟以後，它會自動直接下載需要的這個安裝程式，然後接着這個安裝程式可以直接在 Downloads 這個資料夾裡面找到這個安裝程式，然後直接點擊它來執行安裝的程序，然後接着就直接點擊 Install， 把 Runtime 6.0 的環境給安裝起來。這樣子執行環境已經安裝好了，然後接着我們就可以直接再來執行 Power Dimmer的執行檔了。各位可以看到，我們目前工作中的這個視窗是正常的亮度，背景的亮度已經變暗了，可以直接在系統夾裡面找到它的图示，按下右鍵。那在這個下方就會有一個亮度的標示，可以把這個亮度往左邊移，你可以看到背景呢更暗，調到0就整個背景都是黑的了。現在我們是調成35的位置，那可以很明顯的看到目前工作中的這個視窗它會有高亮度，然後我們可以點擊其他的，也就是滑鼠有焦點的這個視窗才會是正常的亮度，其他都會被遮罩變成是變暗的狀態。它的右鍵功能表裡面，各位請記得這個 Active on Launch 記得要把它勾選起來，這個勾選呢以後才會讓你目前工作中的資料夾是正常的亮度的。然後你的工作列是不是也要把它變暗？如果你希望工作列也變暗的話，就是這個選項你把它點擊起來。工作列除非你右標移進來，不然它也是暗的。這個就是 Power Dimmer 的操作的方法。以上就是 OSNAP 跟 Power Dimmer 這兩個工具，能夠很有效的協助我們做有效率的視窗操作。希望今天介紹的這兩個工具對大家平常在 Windows 的使用上有幫助。如果您覺得我介紹的工具對於你的使用有幫助的話，請各位記得訂閱、按讚、分享，也可以考慮透過超級感謝來支持我拍好以後的教學影片。謝謝各位。